交通部长王国材今天上午在立院的时候说，指挥中心要求旅游团打三剂的政策，他是看了报纸才知道，所以指挥中心当初这个讨论并没有找交通部开会吗？没有，那时候一天的确诊的数目很高，哦，那相对我们并不是要求就是说当天就要做，我们是有一个礼拜的缓冲期，而且不是说要打完整的三剂，哦，就在那七天里面任何一天打都可以符合这样的一个需求，那时间相对的赶，那我那天也表达抱歉没有跟相关的单位来做这样的一个沟通，但是我们有跟行政有报告，好，那基本上这个事情就是这样。那王部长讲的没有错。自从宣布进健身房要打第三剂以来，引发了一些艺人还有一些健身的民众不满。那么馆长就说：“难道深蹲比吃饭更容易染疫吗？”所以现在健身房三剂一直有强烈的反弹，部长是不是可以要再卫教一下？没有，倒也没有卫教，大家在里面。哦，就讲打疫苗不是坏事情嘛。今天如果要求大家打疫苗是一件伤害身体而对身体没有帮助的事情，那当然很多的事情大家可以来讨论。可事实上这是一件好事情，而事实上在里面就会把口罩脱下来，然后当然相对的，哦，呼吸室内这些都会有影响到，哦，其实做这样的一个，哦，要求也希望大家配合。